这边还有一个习俗，孩子穿百家衣，吃百家饭，盖百家被，在百家的庇佑下可以健康茁壮的成长，所以姥姥就想到要做这么一床被子。所以没有说我们家的姥姥就是有多么的伟大，然后别人家的姥姥没有做被子可能就爱可能没有那么伟大。其实我想说，姥姥的爱，姥姥对孩子的爱都是一样的，而且姥姥也是妈妈，姥姥是可能说是为了外孙女做了这么一床被子，但是我觉得也更多的是心疼自己的女儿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孝敬老人。